有事？来，白浪，谢礼。我来伫遮，你伫路边昏去啊？阮爸看到，该找人来照顾啊。啊，你即马感觉安怎？讲较好啊？有啦，就是啊。那呢，我走了后，你敢有甲吴尚道讲啥？啊，吴尚道敢有啥物反应？尚道也是认为讲，咱两个人由头到尾拢要欺骗伊。所以，伊无法度原谅咱两个。哎，阿姨讨厌我，真正常啊。我对伊来讲，只是一只流浪在人世间的鬼，是一只伊想用葫芦收起的鬼。啊，不过是安怎，伊无法度原谅你。雷光，歹势啦，拢是我害你的，是我唔对。玉赛，你莫阁讲这款话啊！这款代志无什么人对，什么人唔对，只是对双道来讲，这件代志来到伤过突然，伊就是无法度接受，唔才有这个反应。本来伊想要离开这，转去山顶，也唔过我伊留落来，一直到伊找到伊爸妈为止，所以我已经厝暂时留予伊住，我袂阁倒转去啊。啊，哪安尼你嘞？这段时间你要待倒？刚刚你要转去你后头厝？我要转去厝内底住，我惊阮爸妈会烦恼。玉山，干爹伊真关心我，我想讲，我敢会当当遮住落来。一方面，我会当替你照顾干爹，还佮有悠悠；另外一方面，我也可以探听文昌贵平的状况，你认为啥款？我认为当然好啊。雷官，多谢你愿意来陪伴阮爸，还佮我悠悠。请进吧。啊，雷官，你精神了？啊，感觉安怎？有较爽快无？有啦，干爹，多谢你佮朝我回来照顾我。无代志就好。林姐，大头家就烦恼你的健康，搁咧想讲要甲你准备啥物件，甲你补身体。来，这是大头家亲手做的糜哦，你试看卖。多谢干爹。但袂啦，趁少食。啊，医生讲哦，你敢若感冒尔，好啊休困就无代志啊。等你若完全恢复，我才叫水机送你转去，吼。嗯。干爹，老实讲啊，阮家隔壁等咧装潢，假使我若是回去吼，我无法度好好休困，所以我敢会当教育你，踮遮住落来。当然嘛好，啊无你全住一间啦，这间是玉山的房间，我那真久无人住，互你住拄啊好。多谢干爹，干爹。我到咱家哦，我以后得当甲你做伴，我咪当陪你开讲，去照顾悠悠。好啊，等你好起来了后吼，咱要开讲的时间足多嘞。来来来，摊小紧食，紧食紧食哦。嗯。雷官，多谢你为我所做的一切。杨子欣这边，给我一定创地界，无死嘛半条命。还阁真可惜，看袂到伊的表情。是讲我嘛相信啊，有这边的警告，伊应该是无迄个胆过来诱拐英凯啊。小姐，你袂当安尼啦。黄小姐，伊，要紧啊，你先出去。是。子欣。我才打你想你尔，结果你就来啊！啊，是讲你安尼常常亲门打户，家己走去我的办公室，这款的行为有卡无家教啦。敢是因为恁家今物无大人啊，所以欠人家事啊？安静起来，
你应该真清楚我是安怎要来找你，替阮爸性命来讲三笑，这款恶作剧，敢那让人感觉你真正足卑鄙、足下流的。潘倩倩，你的心肝哪会遐尼恶毒啊？什么恶作剧啊？我哪会拢听无？哎呀，子欣啊，莫卡袂掉哦。你若出什么代志，就走来我家闹好不？我不欢迎你啦，出去啦！你莫叫是讲，替阮爸的性命来威胁我，我就会惊你。做歹代志，就是要受到处罚的。我今晚就要你付出代价。起码刚有感觉，你的脸刺刺痒痒。啊！你今早我哪会这样啊？我真的骗你！那是先我见过你，你若真要把我的脸毁掉，那你也无死，我绝对要把你毁掉。你刚怎样？你今把这魔芋真啊足好笑的呢，原来。你也会怕，这进口的矿泉水滋味就是特别好喝的，安娜要喝一嘴。原来你在创治我创治被你对我所做的事情，我那种根本就是圣人转世，慈悲为怀。不对啦，恶作剧确实是我做的，不过我只是要你会记的，在你阿公恁爸出代志的时阵，当下的那个心情。我见过你，上好你应该较远的。啊，若无后一遍，恐怕都不是恶作剧啊，我绝对。和你一无所有。你讲唔对啊呢？会一无所有的人，可能是你哦。无唔对，你即马看起来什么拢有啊，啊唔过，你永远拢抵袂着赵英凯心，因为赵英凯心。在我家，真是！你别就是跟我交流。杨子欣，我今天特别跟表姐出言。倩倩，爹你是创啥？你哪上来家？你慢问我啦，你去问你的太太。我不是跟你讲的，你无代志要去惹子欣，你就是歪听歪话，你对伊做啥物代志啊？赵英台，你真正用迄个小查某凊彩讲几句话，带来进门关，哪里你敢不敢出奇怪？是安怎会算伫我办公室啊？我拄啊亲眼就看到你拍子欣，我敢原谅你？你敢来看到我拍？那你敢有看到我规身骨拢碎？我也不敢呢，拢是因为杨子欣甲我拍嘴。你到底对子欣做什么代志啊？伊无代无事，怎来甲你拍嘴？好，今次要搁要有好音，那你。今麦做甚物工课，拢暂时先停落来，随过来我办公室。阿英凯有伫你遐无？有啦，伫我遮。明早要过来，我有代志要交代你。我知影。阮爸有要紧的代志要找咱，你若无想要让爸找你的麻烦，拄只个代志上好到这为止。
倩倩到底搁做什么代志？是安怎子欣会这么生气？就亲像我拄则所讲的，我无希望倩倩你搁管我药厂的事业啊。因为倩倩若继续伫个制药界，也是甲病院有来往，安尼不管是媒体，还是制药界的业者，拢有可能甲即摆这条官司啊，又会压出来。安尼对你的形象，是永远无法度漂白。好啦，我知影。另外一方面，若是继续安尼落去啊，你定甲杨子欣会阁见面。讲实在，我真正无希望你甲迄个查某囡仔阁咧搭边。这间日式温泉饭店啊，已经开真久啊，每一年营收嘛真稳定，嘛真有名。阿阮本业头家啊是一个日本人，最近伊拄好想要家己股份卖掉，我利用这个机会甲接落来。倩倩，我希望你去负责管理这间饭店。阿哥，应凯，你嘛做伙过到三工。江大通是超过伊要甲我调开，不爱花阁插手伊药厂的事业，然后伊不爱花阁自身阁有机会接受。请教伊讲的错，行一步算一步。应该以前呐，你无想要去哦？不是啦，爸，我是咧想，我看这资料，光辉集团是有投资的，卡苏里嘉宾是会插手，对咱集团够有影响。放心，李嘉明伊干会负责光辉集团的光辉病院，其他的代志伊根本管袂着啦。即马对方甲咱同款，持股45%，咱双方面的实力相当，也就是讲未来伫个董事会顶面啊，咱绝对还佫有一场战争要拍。爸，我听无你的意思。原本董事会请来个总经理啊，最近想要辞职，啊那这个位置。咱当然是要先掌握伫个手里，互咱家己的人来做。啊，不过我是咧想啊，光辉集团应该嘛不这么简单，就放弃这个机会，所以我才会讲，到时阵咱甲光辉集团也真有通吃的。安尼我就听有啊啦，爸，你放心，我甲应凯一定好好做，到时阵伫个董事会顶面，赢的人一定是咱。真好。这间饭店的发展，真有可能是我的机会。我先拿在手来，好好把握再讲。车找无，我即马去市区找，好不？哎，站长哦，你要去哪？是，我马上到。到底是在创啥？这物件一定真重要。这不是警方的自制手枪，敢讲伊是警察？无可能啊！伊若是警察，警方哪有可能派你做人要抓伊？找无人诶，我来睇下水看卖。小队长，顶面叫咱收队诶。今只嘛一点仔线索都无，是要收啥物队啦？啊，毋过大队长讲好啊，莫讲。
我都知道你的事。这人喝酒不好喝，我不会喝啦。再拿一杯来。不好意思，我不知道千年对你做什么代志，但不过刚才当场我不能受委屈你，所以我现在感觉真不值得。这笔账我一定拿去讨回来。我不怪你啊，潘倩倩替我爸的性命来威胁我，叫我不准接近你，心肝恶毒的人是潘倩倩。倩倩才是安尼做，不怪你这么生气。以后有这种代志，你一定要跟我讲。跟你讲是安怎？今麦不是你跟伊跳舞不是好时间啊？我今麦才白惊伊，我会保护我家己，我会保护我出来的人。潘倩倩啊，有你这大立委哦，甲阮徛来啊，阮大同集团啊，真正足有足有面子。这温泉饭店吼，业绩很悬，绝对袂落去跟大同入手的。咱特别合作啊呢，啊当然嘛是爱同心，做伙赚大钱啊，敢毋是？我无像像你这哩恶心，是袂来同心嘞。那恁这虽然本事，我到时阵关键股东老客会支持啥物？黄立伟，你今仔是针对我来，我今日是陪阮客大来参加酒会。你放心嘛。哎呦，来弟，你是吃啥？还是吃遐脑仔药啊？敢无代志啊？哈！哎呦，干哪？真只是一般的维他命，你的狗啊，无代志啦。刚讲是刘耀林提送。维他命？伊是发现啥？刷来，被维购维播放。龙泽日式温泉饭店十周年精彩回顾。黄文昌，你根本就无在中脑啊！你是安怎在骗人？杨子欣，坦白讲，影片是不是你放？这针孔总是一颗，你也当恭喜针孔达人。他输针孔的是不好。气可能滚好不无好了。